你们身边有没有那种每次都是为同一个男人失恋的朋友？那大概打电话来就是为阿姆西半夜号卡报名两点没，所以号路北京的上林中妈出双。我卡随起来听你号码，把它记下。我也只希望你下一个会更好玩。给个你嘞，今次刚个叫人去死，给灯光心都搞坏下面，只要是你重蹈覆辙多少次都没关系。我没力气死了，你们的感情才跟我没关系吧？能不能不要同时伤害两个女人、啊？哎，这里的失恋阵线联盟，哎，这里的心灵导师，哎，欢乐你的想袂开，欢乐甲袂食袂困。一句，宝宝我们和好了，你欢喜甲要死，阿林中妈爱困甲要死，伊希望我用着，莫名其妙。